先跟大家介绍一下，因为我都一直在介绍女生的浴室，那男生的浴室呢？我现在在的地方是男生浴室的烤箱，那浴室做差不多了哦，那就是说，我们今天换换看看男生的吧，好不好？男生的配置和女生的配置是一样的哦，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这个烤箱已经有点热度哦，现在这个是40度，已经开始在测试，我会让它测试一个礼拜，就40度，就是没有再关的哦。然后大家现在这个烤箱呢，就是说第一个一定要脱鞋，我现在穿鞋子是不对的，以后进来这一区都是要脱鞋子。哦，我等一下会由内介绍到外面去。那灯光就是这样，有点哦，不能太亮，舒服哦，进来就是舒服哦，就是这样。然后所有的热度呢，这个热度都非常非常的好，可以控制在，看要多热都可以。那安全考量呢，就是说进来就是，你们就是身体有疾病就不要进来烤了。哦，这个烤箱非常香，现在这个味道闻的就很舒服哦，很舒服。那就是进来一定要围个那个浴巾哦，大家浴巾。然后呢，哦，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空间哦，很大，对，很舒服。那进来呢，就很想要给他睡觉，对，虽然很热了。那这是我们的温度表，现在在40度左右。哦，来看一下，温度表现在40度左右。那我们现在往外看，哦，我们往外带。那好，哦，我们现在由最内部介绍到外面去。可以看到连接出来就是浴室，然后男生的浴室也是一样，这么的棒，哦，这么的棒。那唯一跟泸州店不同的是说，我顺便想借这个影片哦，跟泸州店的会员讲一下，不是说是这样的哦，我新庄店哦，就是不会再配置联盟头了哦，它就是因为它本身有一个淋浴柱了，那它可以调整，还有6项灯头，那这下面本来是接一个联盟头，我在新庄馆我是不设联盟头的，因为为什么？因为我不是花不起钱，是因为泸州馆现在都是有装，泸州馆也是用这种8项，那联盟头故障的几率哦很高。什么叫故障几率很高？因为我常常哦听到会员跟我讲说里面有人在摔联盟头，那当然我不可能就你去洗澡，我跟你说你在洗澡，我在洗澡，一样是有摔到，可能是你放或者怎样哦。那非常夸张的一个数据哦。我到目前男生女生啊加起来啊换的莲蓬头已经超过了10颗，10颗可能我用一辈子应该洗不到那么多莲蓬头，真的是这样。可是要短短几个月时间就坏了10颗，我一直不停的在坏，有被摔裂开的，有被都是摔坏的，几乎都是摔坏。我觉得，所以我是说，我很想把泸州的单次什么都取消掉，可是我还是觉得既然就是说我想要做一个就是全民都可以使用健身房。在给你们的浴室收费什么的，可是我这一组联盟头都是很高档的，因为我联盟头也是可变式的。可变式就是说，你去转它，它是有3项的，它可以变成3种不一样的喷出水方式，跟你们家的那种流动头不一样。哦，我在健身房，泸州健身房的那一间，它的联盟头也是很高档，可是你每摔坏就几千块，已经摔坏了超过10组。哦，那如果再摔，因为我买了20组去放。就是不是说买20组要是给你摔的，如果这次真的再摔完，那很抱歉，那就我真的没有办法再买联盟头哦去给你，也是一样，跟新装配置一样，就会变这样出水，哦，这样出水水量是很足的哦，大家可以稍微示范一下，这根本不需要联盟头哦，可以出水，有没有？都已经喷到这边了，哦，这是可以，好，有没有？它水很强。哦，那它的接口它是可以转，当你一转它，它就可以去变换出水方式。哦，啊，它是，我是没有，因为我就一点点而已。那这样也是可以洗，我全开它就很强。哦，我也是，这样也是很舒服的。哦，因为我怕淋到自己。那这是男生的，哦，大家可以看到我这两间男生女生加起来就破千万，因为我是没有打通到下面，我整个是把楼地板，然后往上填高，所以光泥做的部分就数百万了哦，因为直接叫水泥车进来把它垫高，那高档起见都是大理石跟黑镜哦，
然后还有这种灯光，还有决议室这种加强排风。那这个地方呢，不用这个石头，就是高级的，就是一般。那这个就是为了改良，这边让你吹头发，男生的吹头发。上面配置的是目前还没装好，是冷气出风口。未来这边是冷气出风口，准备的位置，就是会让你，懂吗？就吹头发，然后要为你们的女生也是一样。然后这是我们的小便斗。高档的小面包，不错，不是有平常大概跟是一样，慢慢走，你不要动，你看，知道我这边要建很大，知道，一样就是配置，边，好，再往后面就是男生的部分，男孩子，男孩子的 shower， 然后外面的配置，一到外面来呢。这边呢，现在这个是洗手台，哦，是做的很高档，这个，都不便宜，这个就是说我去裁的这个，哦，裁了两个礼拜才来的这种哦，石头非常贵，这种是，对，然后呢，再来就是来，我们就进来就是，我们就拖鞋嘛。那鞋柜替他定好了哦，这种我们这种不是外面那种很烂的哦，这个是系统柜，这很贵，而且它很耐，它这个系统柜不便宜，也是纯木做的。然后呢，我们拖鞋吧，这样我们就可以进去下一间使用。哦，我们是分离式的，就可以在里面下二。如果说换上自己的拖鞋也无法会湿，然后就是烤箱也不能穿鞋子，就是这样进去。我们这个也是仿，这很漂亮。我上次就介绍过，有这种人字铁，生锈的人字铁，很有意境的味道。啊，这个是，这个是公用，一百个，男生一百个，女生一百个，一样是密码式，不。到时候大家来哦，不要像泸州一样，请记好你的密码，然后真的要记好啊。这个配置哦，也是比泸州的大，哦，它比较大。那有些人在网络上问我说，要到底可不可以放一个包？我不知道你的包多大，我的包是放得下。有些人你要背那篮球那个包，那当然是下不去啊，对不对？这个一般这是可行的哦，这是很棒。那我们再往外面走。我们现在这个门也是一样很高档，这我们已经请那个设计公司来帮我们做那个它的标示。我们又是开门进去以后，那以后会贴着雾玻璃，然后在上面会标示。哦，那这整个做起来都非常非常贵，不便宜。那这个是我们的月租柜，来，也是，这是月租型的。那它的门一样是密码锁的，只是现在还没有做好。哦，因为我一直在改良。哦，不行。我就是一直在追加，我说过我要最好的东西。我前三个的话就是让你进来就是开心，我不用刺激的。哦，陈立师啊，我说过昨天陈立师啊不用烂东西，不用刺激的东西。哦，那紧接着你为什么我把这日晒室做的跟休闲间那么近？就是你晒完了油油的、脏脏的，赶快进去洗。我们进来看一下日晒室的大小，现在做的有一个很大。但是呢，这是一间日晒室，我们有两间，机器还没进来，因为我既然进来，我日晒室才会配进来。这个是冷气出风口，目前还没有定位。这是大约日晒室的空间。那这边也一样，每一间。尤其空间够大了，就是尽量多一些公共的位置。那他女生下一间是一样，跟男孩子比例是一样的。我刚才看到我们的门都在那，哦，都没有，目前锁跟门都在那，还在配置。这个系统柜哦，也很贵，这个系统柜做起来
正常的百万、几百万的系统柜，然后包含各位的每一个教室里面的鞋柜，每一个教室里面的所有的矮柜都是用系统柜做的，我不用烂的哦，我不用那种夹板的，我都是用系统柜。系统柜它非常重，那系统柜很贵，你们去做你们就知道了。那现在所有的教练他都在移飞轮器材，为什么？因为我26号下午2点，我的几千万的器材呢将会进来。哦，如果你26号来参观，你会看到，两个场整场都是箱子，整场都是搬家公司的人，整场都是我的器材跟设备。那今天跟大家聊，就是说，最近芦洲又开了一家健身房，准备要再新开一家健身房。就是说，很多各地哦，他们都很现在很流行小型健身房。那我个人的建议哦，大家听听看哦，不是在攻击。你去一家健身房，第一个你要了解健身房是靠什么在赚钱。那我们是平价，我们是人数多，我们是靠人多，大家支持我们。那有些小型健身房呢，第一个，他一定没有做好消防安检的部分，他没有做消防。那跟各位，我的消防，我芦洲做了300多万的消防，我这边也做了快300万的消防。大家可以看到密密麻麻，全部都是完全按照政府规定的哦，各个风管哦，各个洒水系统哦，我们都有按时申报、按时做。第二个，很多健身房哦，不孝业者他是用不是用健身房，因为健身房目前哦，你去申请哦，它会变成加装管制的一种行业。那成吉思汗呢，秉持着长久经营，而且。哦，我们是完全按照政府法规，所以我们营登是健身房、健身馆股份有限公司，也就是说，我们是归属在政府管制的八大行业内，叫甲类场所。那你所谓的甲类场所，就是什么都要依照政府法规，哦，包含我们开出来的发票，哦，都是。那你各位，你去一些小型，甚至芦洲那家新开，你可以问他：第一个消防有没有做好？第二个，他是不是按照？政府规定的盈利事业证、事业登记证上面的，它是不是属于？好，这很重要。它是不是属于？它有申请健身房执照。它如果没有申请，你各位如果去那边运动缴钱，那如果日后发生了困难，或者说你去那边缴年费，日后发生了困难，它会被政府停业，这个很严重。哦，它随时会被政府停业，那你的损失就很难估计了。就是说你去那边缴费，可能它被政府停业2-3个月都没有办法使用。那如果他还在跑健，那倒是无所谓。他有在跑健的话，按照政府程序在跑是 OK 的。还有注意他使用的建筑是否为违建，哦，是否为违建？哦，像我们健身房都是正正当当，都是按时申报的。哦，我们都是不管是发票也好，营灯也好，各式各样，我们都是符合政府法规。那你如果去外面健身房，小间、大间一定都是过的。哦，大间他们大型健身房做的，一定都是按照政府法规下来做的。我还有就是说，你去看他们健身房的设备，如果没看到什么设备，可能是说你看到一些很奇怪的健身器材，可是它只有10台，或是7-8台，或10几台，那器材看起来也是很奇怪，你去试做看看。那他可能跟你讲说，哦，没关系，我们有教练，我们会教练带你徒手做训练，比较有用。放屁！如果今天一个健身房连器材都买不起的话，那他是什么咖？大家可想而知啊，对不对？就是说，你如果来我的面摊吃面，我的小菜是豆干，放心，因为我的厨艺超强，我可以把豆干哦做的跟龙虾一样好吃。这个有点牵强，可是你重点是来吃豆干，10块一盘。你去健身房来我这，你是这个价钱，你去那边还是这个价钱，甚至有可能比我还要贵。有那种单次160块的，有那种两年一样2万块的，18000-16000的，那跟我差不多嘛。可是他小间，那你的保障在哪里？就是因为他会教你徒手做动。那不好意思，我们这边所有教练，如果是用会徒手的话，徒手很简单嘛。你去问当兵有做过班长的人，都会徒手超人的，有嘴巴就可以超人的嘛。要有器材，要有设备，器材设备，我说过了。一个馆的用心的经营是在于说，这个老板他花多少资本的在这家公司。我芦洲馆3000万，我这边破亿。哦，那
你的支持度就是看这样就看得出来。你要花一样的钱，你要去那种地方，那无话可说。可是重点是你的权益就受损。第一个，他连买器材的钱都不舍得花，那之后他的服务会做多好也有限，东西坏掉了他要送维修也有限。哦，那有些是一直跟你推销器材，一直跟你一直跟你推销课程，一直叫你买他的课。你要人家买你的课，那你是不是也要有相对的机器，有相对的产地，有相对的品质？大型连锁一定有它的，可是我不懂，现在 BBBOBO 开那么多小型健身房，它可以带给消费者什么样的保证？不然就是说他的教练是什么样的专业？每个教练都会讲自己很专业，我也不敢讲我自己有多专业，只是说我秉持着一个信念：你教得好，练得好，练得好不好，看一个教练的身材就知道。哦，那你永远不要相信嘴巴教练，就是说我用嘴巴教你。虽然我练得不好，可是我会把你练得跟阿诺一样。就好比说，一个在路边乞讨的一个乞丐，他说：“先生，先生，你只要给我钱，我可以教你如何致富。我教你，虽然我是乞丐，可是我很会教人家赚钱。那你不是叫他去死，对不对？跟教练一样，如果一个教练他练得，就像我。”我练的也不算很好，当然台湾顶尖的选手很多我都认识，跟我很好，那我也不敢说我练的比他们好，或者说只是至少我有一点点哦，小弟不才，就是至少我 OK 的，我的身材算 OK 的，大家都可以看，我穿这么那种衣服，大家都可以看到我身材是长圆的扁的，大家都可以看到，那一定可以问嘛，一定会问嘛，甚至我的教练都是有格斗底的哦，甚至说都是有每天都是被我操，那。他们我的品质是这样保证，那别的地方我不知道。那会说有的教练说啊，我会教就好了。那我个人就建议你说，如果你是要这样找这样的教练的话，你上网去看爬文就好。你只要打健身相关的，网络上很多文章，你也可以看一看，或者你去教人家，这样比较快。真正的健身不是这样，真正的健身来自于。经验谈，有时候网络上哦写100则、1000则，各个不同奇奇怪怪的理论，甚至，比如讲说深蹲也好，10个人10种方法，可是什么方法是对的？其实没有什么方法是对的。第一个错误的就是说错误的动作，那就不用再讲。什么动作是对的动作？做起来不会不舒服，不会受伤，有效果，就是好动作。你做起来没有效果。肯定出哪里出问题，你做出来做了，你腰酸还没酸到脚，腰就酸，膝盖就痛，那肯定也有问题，哦，也有问题。这个来自于经验，就是说一个真正的行家，你从文字上面是没有办法领略，就像你看兵书、看战争、看任何，为什么这个人他赚这么多钱？他写一本书出来，希望大家去买他的书，他也是一种行销。光看书，哦，如果可以成就很多事情的话，那大家就看书就好，就不用需要经验谈，甚至需要一个有经验的教练去教你，一个完美的场地去让你使用。就算你今天不会变得100%的强，可是至少也不弱。哦，就像你来到我的场地，你要学格斗也好，要健美也好，就女孩子她要塑身跳舞也好，她要任何事情都好。像我是吹毛求疵的，我场地的要求，就现在我带各位去看我的游泳教室，我打掉了，我现在已经把它再打掉再重做，为什么？没有为什么，因为钱嘛，钱可以处理可以花的，只要会员爽我就爽。我要不要赚钱？我要赚钱。你要赚钱怎么赚钱？我们把场地弄到最棒，我们再来请人家入会，我们再来叫人家进来参观，我们再来，我进来也不用看，你东西看就知道好或不好。一个柜子多少钱？一台冷气多少钱？一个场地租多少钱？各式各样，我都欢迎大家来吐我的槽。哦，欢迎大家来吐我的槽。泸州随时候叫，新庄随时候叫，你可以去看。泸州小了点没有错。
当初就是很有趣的，就是说我们的会员去别的大型的游戏上参观，然后说成吉思汗，那成吉思汗那他们的业务说成吉思汗不错啊，那时候还没有新装店，成吉思汗不错啦，东西用得很顶啊，不错，不过就小了点，没有游泳教室。成吉思汗哦，他有的东西是你们那些人永远做不到。哦，我可以跟各位讲，不只是专业热情服务，不止，也不是说有求必应，说。很简单，我以我个人，因为我创这间馆，我也在这边练习，我也在泸州店练习。如果连我的练习，我在这种地方练习，我都看不下，我身为一个爱运动的人，我都看不下去了。那怎么会过人？因为我就是爱运动的人，我本身就是爱，我本身就是运动员，所以我是以我要的场地的规格下去，我要的服务下去规划，我要的，因为我爱运，我爱练，而不是以一个出来纯粹做生意心态，主攻的超人就是业绩业务，或是主攻的就是怎样，没有，我主攻的就是。如果我今天我是一个老板没有错，如果今天跳脱我不是个老板，我是个会员，我要的东西是什么？我是以这个理念做出发点去做我的泸州馆，去做我的新庄馆，这是我的理念。所以你会觉得，来到成吉思汗怎么这么的温暖，这么的好，这么的专业，哦，这么的什么东西都这么的棒。哦，大家可以看到我有没有胡乱，然后可以看到我的游泳教室打掉了。我从外面进去照就好了，哦，它打掉两边的。我刚才我的要就是把整个地打掉了，我们再重做。哦，现在都在重做阶段，怎么把它打掉，然后重做。那我们的飞轮车现在都移进来了，哦，为什么？我们现在都暂时移进来，为什么？因为26号下午2点，我们的货就从海关出来，直接拖到这边。预计100多台的器材全部都会到我们中心区，哦，都会卸货，所以我们就把飞轮赶快移进来。那我现在因为我对飞轮教室的灯光不满意，我现在照光电公司，就是专门做 LED 变化。我希望我的会员来就是非常炫，哦，我再砸百万，我再重新打造我的飞轮教室。哦，大家未来会在飞轮教室看到一个非常炫的灯光，那光那些灯光就是百万级的，我绝对不胡乱，因为 LED 很贵，我用8个围炉，哦，它有电脑控制，到时候你会看到非常非常帅的一间飞轮教室，我什么教室我都要追，我把现在原有旧的灯具全部打掉重做，我弄换一个百万级的，哦，今天公司要跟我接洽，我也全部换掉，我要你们身为成吉思汗会员，绝对是。这个是赞，我不希望听到负评，我只希望听到赞。当然，如果你是间谍，要说我是负评，我也没有话说。很多现在很多边境嘛的业务来，嫌东嫌西，我也不知道他嫌什么。怎样是，真的不要害怕，看完之后不要害怕，真的。或者说你们的教练觉得很行很屌，或者说什么的，可以玩轮子啊，或者说进场跟我们教练玩格斗技啊，或者说我本来也可以陪你们。他是哪一间健身房？哪种健身房？随时候叫哦，你可以打打格斗技，都可以的。等我笼子来，那契约书一定要写一下，怕你受伤告。想要试一下的话，现场30位教练全部都有格斗底，可以陪哦。你们所谓的连锁健身房可以来试试看，成吉思汗到底是有没有料？哦，本馆呢？我后世有很多人打电话说，你们馆长师承哪一位？我现在可以跟你讲各位我的资历哈，我资历很简单，其实也没有什么。我的恩师是中华民国国立散打协会的理事长啊毕老师，那我的启蒙恩师是于老师，那毕老师他是全台湾战神哈，我最服他，为什么？全台湾所有的格斗界、武术界都知道毕老大就是我的恩师，哦，他在国外在台湾，为什么他要战神？他是拳击国手、脚力国手、散打国手，啊，也是我们伟大的理事长、大家长。他人生当中哦，总共400胜，全运会连续10年拿下冠军，
他是我的启蒙恩师，大家也知道他。那我个人呢，在协会挂的是四段师范，当然很多协会都也会都给我挂，包括我自己现在创立的这个进化综合格斗技的流派的执照，本人也是师范，也是总号召人。啊，其实你要头衔，其实大家我说过，你要头衄大家都做得到。就像现在网络一下很多奇奇怪怪的门派一样，你怎么知道他从哪里来？我说过了，有没有料看身材就知道。一个老师他有多少料，看他如何要求自己。我相信我在要求我自己，大家都看得到。同样的，我对我的教练也是这样的要求。所以不要再来说，我是在哪里恩师，或者说哪里，我的恩师就是我刚刚讲的这样子。那武术界永远都有个恶习，就是斗来斗去。我本人不喜欢斗，本人喜欢交朋友。那很简单嘛，你要把这个武术，你要用武术来赚钱，那很简单。其实我这个武术不是来赚钱，我是推广。那这种这么低的价钱，一天25块，两年18000是要赚什么钱？我说单单格斗的部分，何况我还有这么多东西可以玩，这么多器材。俨然已经成为台湾的一种代表，就是说。25块，一天25块，你可以玩到各式各样不一样的东西。那这个是未来我们这件是试版的哈，这件是我们的今天刚刚厂商送来的试版，这个就是我们说的。对，那很不好意思的说，这个图案也只是说目前在测试阶段，我们会做 T 恤。那这一种版型的，它的内衣就是只有教练可以，只有教练有，这是员工制服。那为什么要弄这样？因为就是要让我们的会员进来看到每个教练的身材，就是这样，你这样都看得到身材，都不用看有没有料，一看就知道教练有没有身材。好，我每个月我都会在教练测验一次格斗、健身专业，还有测体脂机，还有教练的专长。哦，我们教练经理都会测试，3次不达标，教练职务马上解除。马上辞退，我们的做法是这样：你只要上个月没有测验过，哦，不是上个月，一个月内3次没有测验过，就辞退。人可以再涨，可是我绝对不会让会员说我们教练不专业。如果教练不专业，那怎么对得起会员？对，这些人是未来你可能跟他买课的。每一个人，我的员工每一个人，每天就是尽心尽力的在练习。每天就是尽心尽力的在不断的在求新的知识，为了什么？教练这两个字，而不是像你像外面的，我们上的课是实力，是专业。外面连锁健身房上的课是怎么卖，怎么叫客人买，所以这就是差别。那26号器材进来，大家有兴趣可以看，可是一踢一团乱，因为在主器材的时候是很乱，我现场会很乱。那。把握9月、10月这两个月份，现在进来都免入会费。当然月的我已经停了，现在买两年都是免入会费的，一直做到10月底。哦，那你如果用到我的东西觉得不错，看介绍给好朋友。我不找明星代言，我不搞什么抽奖，因为你怎么知道他抽奖是抽给你的？你们都有没有抽奖？有没有拿到你的身上？对不对？这东西都是可以，对不对？有他一套在的嘛。抽奖抽好，抽宾士，我他妈抽别墅嘞！我操，你抽得到吗？对不对？都安装了嘛，对不对？找明星代言，我不如把这个东西价钱回馈给会员，我们做评价就好。什么叫明星代言？你到我这边练得好，你就是明星了。明星也是人呢、啊，你练得棒棒的，女孩子练得棒棒的，漂漂亮亮的，男孩子练得帅帅的，有型很酷，你就是明星。对不对？明星没有比较点，会员才是练得好才是最重要的。好，那26号器材到了，我可以证明我不是吸金的哦，我也不是诈欺的。好，26号下午2点，欢迎各位来。整拖拉股几千万的东西马上到了，钱都不是吸金，马上就到了。我会一一证明给大家看，好不好？破亿的场馆是怎么样诞生的？哦，我爱台湾，那相信台湾人眼睛是雪亮的。我什么？我嘛是台湾人呐！我相信大家不会去挺一个香港商人吧？可能所见人嘛都是外资。我是台湾人，我们的后面的支持我们都是正港台湾人，对不对？那请大家台湾人支持台湾人，哦，我们是脚踏实地。
哦，请大家不要再去支持那些奇奇怪怪的，奇奇怪怪的，我真是奇奇怪怪，很多人被骗了，还是很多人，我要听很多人都去买，买得很开心，五六万，那五六万东西也没有我一半好，场馆没有我一半大，1214坪，他的馆有到600，有到700坪吗？1210坪是我客气的，我跟你讲，10坪1210，如果你要算楼地板面积的话，你要算公设比面积的话，我这边快2000坪，哎、欸，那大家有空来看看，好不好？